1988年7月16日，从汉城开往丽水的列车中途发生了一起严重的交通事故，造成100多人死亡。调查之后却并没有找出事故的真正原因或者任何的嫌疑人，这个事件也随之成了一个未解之谜。直到16年后的今天，这趟列车即将开启它的最后一次运行。在一个暴风雨的夜晚，11点50，列车准时出发了。几分钟后，一对迟到的夫妻匆忙赶到，妻子正责怪丈夫错过了他们的列车。然而在12点整，却不知从哪儿又开进来一辆列车。丈夫这时得意地说：“看，我没记错吧？”就带着妻子上了车。另一边的列车上，小白刚培训完，第一天上班就被分配到了这里。列车长见小白是新人，就想吓唬一下他，说当年这趟车上意外死亡的乘客怨念太深，一直阴魂不散，时不时就会出现在车厢的某个角落。然而小白却并没有被吓到。驾驶员这边列车正常行驶，突然一个红衣小女孩出现在铁轨上，驾驶员立马紧急刹车。然而这么快的速度是根本刹不住的。等到列车停稳后，驾驶员下车查看情况，却并没有发现任何痕迹或者异常。10分钟之后，列车恢复行驶。原本平静的夜晚，在这次意外停车之后，开始发生一些诡异的事情。小白在镜子前整理妆容时，突然一个陌生的列车员出现，他面无表情的也整理了一下就走了。小白想追上去问问是谁，结果竟然跟着他来到了一个坐满人的车厢。最诡异的是，这里的乘客装扮都是80年代的风格，所有的人都是目光呆滞，面无表情。接着小白意外看到报纸上的日期，正是16年前发生事故的那一天。小白好像明白了什么，这时背后突然出现一个黑影，把小白扑倒在地，吓得他放声尖叫。而当他再次睁开眼，他又回到了现实的车厢。仔细一看，刚才的黑影原来是一顶假发。这时一个作死的小红谎称假发是他的，然后就到镜子前试着戴了起来。当他戴上之后，突然出现一双手勒住他的脖子，然后假发开始缠绕在他脸上。小红就这样领了盒饭。接着列车就到了下一个站台，一对情侣在门口就吵了起来。男人赌气的下了车。然而当列车再次开动时，男人看见车上有一群诡异的乘客，他意识到了不正常，连忙追着列车跑，想让女友也赶紧下来。但是这样跑是肯定追不上的，他只好给女友打电话提醒他，但是女友却直接给他挂掉了。接着就因为在卫生间抽烟熏到了躲在角落的冤魂，被打得横七竖八的躺在马桶旁。然后列车长就报了警，警察在下一站上车。列车长走后，小白听到那个女人的手机响了，是她男朋友打来的。小白没接，但是看到了他发的短信，这让小白确信他看到的东西不是他的幻觉。接着小白找到车上一个有通灵能力的女孩小绿，小绿说从列车意外停车的10分钟后，他就感觉到列车发生了一些变化。之后小白又查到资料，当年的那班列车比现在的列车晚10分钟发车，而今晚的列车意外停了10分钟，所以幽灵列车就追了上来。当2辆车重合的时候，就能看见鬼魂了。接着小白找到列车长，告诉他是16年前事故车列车长的女儿，今晚来这儿上班也是他故意调休过来的。他想再见父亲一面，并向现在的列车长解释了自己的发现。然而列车长却好像并不相信，因为他是16年前那场事故的幸存者，所以他是亲眼看着他们死的，不相信会有什么灵异事件。无奈的小白只好又找到小绿，而小绿好像也被攻击了，还剩最后一口气的时候，他告诉小白，列车上有2个人被鬼魂附体了，他们要杀掉车上所有的人。而这个时候2个恶鬼已经控制了驾驶室，他们控制着列车火力全开，到达了第2个站点，直接飞驰而过。这样下去肯定会撞上前面的列车。这个时候小白的父亲出现了，看着长大的小白，他终于明白自己已经死了，而且之前车上的所有乘客都不知道自己已经死了，他们还在等待着列车停下来。最后老列车长力挽狂澜，及时带走了幽灵列车，这才没有让现实的列车相撞。贤哥总结时间，这个故事告诉我们，千万不要在火车上的厕所里抽烟，指不定你就熏到谁了呢。